呼啸而过的大风与沉寂的水面下，让时间变得异常难熬。漫长的亭口让大家似乎觉得此前的鱼儿也许只是闲逛路过。就在离去与坚守的两难中，大毛杆上的动作终于打破了僵持的局面。这个连着两口都是一样，突然黑漂，根本就一点机会不给你。哦吼，发力了！我站起来，你还能发力啊？嚯嚯，小鲤鱼，这是一个小鲤鱼了，小鲤鱼。对对。啊，鲤鱼？啊。有亮掉了，你又怎么掉了？还是一样。你看，是鲤鱼吗？不叫鲤鱼吗？好，你对。哎。那这边还有鱼的跳。这是新炒饭了，新炒饭了。那鲤鱼啊？新炒饭了。来，少爷。啊，鲤鱼，不管怎样，换个鱼种了。野生的，这是真的是库里面的野生的鲤鱼了，对吧？这个劲还不小了，你看的不大。看得不大。啊，你看这个鳍，你看整个都炸开了。有了傍晚的这尾收竿鱼，大家终于决定暂且收竿了。